仓廪等事务，价格库为重地，相应的文牍皆在此处，以便随时调阅勾践。记着，无论何人来调阅文件，须即刻报于某。属下谨记。如算科及第，刚刚述职，须知戒骄戒躁，先熟悉熟悉环境。平日里，所有架子上的积灰，需彻底打扫干净。上面的卷制要按照周、县、年月整理妥当，千万仔细，不可马虎啊！莫要小看了这些案牍，这里可是我唐黎民百姓安身立命的根本啊！属下一定小心谨慎，不放过任何一处细节。孟主簿严苛啊！之前有2名陆氏因出了纰漏，被罚去外省仓属历练。你看此人能撑几日？哎，3日，最多了。谁？此乃司农寺少卿。啊，属下失礼，拜见少卿。你又是谁？啊，怎么不见孟主簿？哎呦，孟主簿应该还没来吧？属下是李善德，昨日入职司农寺。属下昨夜归档卷制时发现了疏漏，比对计算一宿，不知不觉就睡着了。刚入职就能发现纰漏？少卿请看。哎，这是今年入库的记录。哎，这是去年冬天出库的记录。啊，这是装米仓储大吨的规格。属下认为，相关数目有误报瞒报之嫌。入库乃司农四卿及御史监阅，然后才能入库。出库则由司农寺主簿根据所领粮的出处及类别，发给领物者木器，各库属令对比木器，雌雄勘核无误，方可出库。多方查验，怎会有失？属下认为，粮食乃民之根本，更是司农寺要务之所在。仓储收支如果不严谨的话，哪怕有一点点的偏差，那都会产生极大的差池，于公于私，这都是非常严重的弊端。具体情况你可能不太了解，不能光凭这些。少卿请看，大吨12个，上径1丈，下径9尺，高1丈2尺；小吨13个，上径9尺，下。违法除之，得8067担。因此，文牒记录囤米数与实际出库的囤米数相差186担。啊，确实有误。这几份卷制和草稿，可否让某带回去查看？孟主簿说了，凡是调阅，须经他手。不用担心，1粒米1寸丝，都是百姓辛苦劳作的成果。此事我定会追本溯源，彻查到底。日光，李善德此人善察弊之源，却无纠弊之法。故而啊，我将此人放到你那儿历练，
少卿高瞻远瞩，某自叹不如。老虎。果然没有3日，李善德升职了，调去了圣林署。只不过没想到孟主簿篡改案牍，晚节不保，竟落得被罚派到外省仓署的结果。这么简单啊？孟主簿篡改的文牒，其实是少卿签约过的啊。他李善德呀，就是个呆子，非要把此事统合，实则是得罪了少卿。吏部董家兄跟我说，他才去了3天，就把孟主簿从司农司赶出去了。什么？刘守令上次还把他给得罪了，还用鲤鱼戏耍他。那要是李善德跑去告发刘守令，说他当众偷吃宫院里的金桃，那不得落得跟孟主簿一样的下场，被贬到外省去。刘首领，保兵，刘首领，刘首领，继续。小远，有件事想与你商量。本官看你是个人才，想让你施本拳脚。既然你对花鸟鱼虫颇为了解，不如去乐游院上职吧。属令，我是明算科出身的。属令花。你也是。粉绣细绢的团扇，一看便为女子所用。莫非这书局有归云兄中意的女子？这团扇是我自己所用。莫要说笑。你看，这个扇子另有玄机哦，显白。这上面绣了“相思”2字，作何解释？在别人眼里，这是相思；可是，在我自己眼里，需要反着念。私笑。美人脉兮阴沉缺，隔千里兮共明月。我虽然身在岭南，但日日思念幼巷。每每月下独酌，北望长安。一个人心里是思绪万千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流。哎呀，故写下“思巷”2字，以解相思之苦啊！哎呀，你一片苦心，右相定能感召。但愿。或许这书局只有归云兄所要之书，却从不曾有我所要啊。既如此，告辞。新民兄慢走，告辞。于长史，天黑，小心脚下。少拍马屁，服侍好贵妃才是正经事。右相嘱咐过，
此次贵妃诞辰宴要好好操办，所剩时日已经不多了，各地的进献可有眉目了？各地的生辰纲都已经在路上了，藩邦所供也过了边锁，下个月都需抵达长安。到时候，太府寺左堂署那边派些人手好好看管，莫要出了岔子。除了生辰纲之外，各地的风物特产也要到齐，你呀，督促的勤勉一些。是。于常侍，说到各地风物，这几日倒是有个乐子。那荔枝使自岭南回来了。荔枝使？您忘了？您还在乐游院见过他呢。当时领了差事，慌张的要命，说那岭南的荔枝是万万运不来长安啊。您说，那只有等死了。结果那痴人，如今居然声称找到了转运荔枝仙的方法，堵在各个衙门门口递渣子，结果就如蹴鞠般被踢来踢去。最后，居然还赶去兵部，找了帮杀才，被轰了出来，吓丢了半条命。身在绝境，奋力抗争，只求一个绝处逢生。这个荔枝使的遭遇，倒是跟某昔日有点像。于常侍，您征马苏拉的壮举，那是千古奇闻，不可复制。那荔枝使何德何能，能与您相提并论？富贵险中求，极大的风险之中，往往孕育着极大的机遇。这荔枝使若是真的掌握了转运新鲜荔枝的方法，那他手中攥的可是泼天富贵的敲门砖呢。说，哎，这老牡丹怎么会生了虫？几日了？有2日了。2日，你们不告诉我啊？为什么不说？是不是活腻了？有2日没来乐游院了，我们总不至于找到上林署吧？完了，啊！过了晌午，又想便要来乐游院。若是让他看到这般情景，我们可都得受罚。捉虫，叫所有人过来捉虫。这虫是捉不尽的，得是驱虫水吧？这还用你告诉我啊？若这驱虫水再调配不好，再把这老牡丹给毒死了，咱们的脑袋可都得搬家。那是圣人最喜欢的老牡丹，你竟这般不小心。我责任不能怪我呀。自李善德走后，大家商定好的，一起伺候牡丹他老人家。如今这枝叶生了虫，岂能怪我呀？哎，你这话说的，属下虽负责修剪枝叶，可平日里只是小心的挑些枯杈败枝，比给我阿娘剪甲都小心。这虫肯定是从土里冒出来的。哎，我虽然给他老人家松土施肥，但是用的都是最细的耙子，最好的肥。要真是因为这土与肥生了虫，那也得去问问采买与司库啊。哎，我若是买了带虫卵的肥料，那虫怎么到现在才生出来啊？我看就是平日里疏于防范。哎，一定是隔离网子出了疏漏，才让虫子给钻进来的。哎，我是负责围网隔离，但在吏部任职郎中的家兄常常教诲我说，最难防的是人心。首令，这围网隔离何时是为了防虫了？真是人在手中做，箭从身后来，还请首令多主啊！如此说来，你们都无责任了。
我在上林署当院右园林，若是事无巨细，今天一株牡丹，明天一棵翠竹，都由我来监办，那要你们何用？今天此事必须理个明白，找一个人出来负责。听说李善德回来了，当真？对。听说李善德，为了荔枝批文的事情，在各个府衙还闹出了不小的骚动。批文没拿着，碰了一鼻子灰。首领，其实这牡丹本就是李善德他负责的，我们只是出于同僚之意，帮他照看牡丹。就是，谁知道是不是他当初用那个黄泥补断枝，才导致今天生了虫啊？这牡丹受了伤，正是孱弱之时，那泥土沾了污物，定会伤及根本，时久异常，必然生虫。如此说来，就应当由李善德负责。他负责，他一个将死之人，早已无所顾忌，怎肯担这个责任呢？我们可以骗他回乐游院。现在何人还能骗他？呀，这不行就换个方法试试。首领救我呀！我80岁的老母还在家中啊，首领。李善德虽当了荔枝使，但毕竟是我们昔日同僚。他回了长安，在各衙门口受了气。不如请他来回上林署小婿，如何？李监事，韩祖是外出公干了，要申时才能回啊，您候着。梁元，哎呀，你何时回到长安啊？荔枝的差事办得可还顺利？哎，对了，梁元，某了解你的心思。说句实话，如果某接到这种差事，也会心生怨念。可你当真误解了我们啊！是，如今荔枝使已经成了属衙间的笑话，他们笑得出来，咱上林署的人笑不出来呀。你走以后，刘署令时常责怪自己，他说他自己无能，帮不了你。可你也知道，咱上林署它就是个清水衙门。没有实权，那其他署衙尚可把差事往外推，可咱上林署呢，只能硬着头皮接下来呀。哎，亮儿，你走以后，公差们颇为挂念你，大家呀都希望你能把这桩差事给办好，也替咱上林署争口气。眼下你若有任何难处，定要与我们开口。你现在的境遇，便是我们将来的遭遇，我们定会帮着你。哎，
没事，走。宋监事，你们有没有什么人脉，能帮我把荔枝转运的闸子递上去？真是岂有此理！李先是已经找到了转运荔枝仙的方法，这几个衙署还互相推诿阻塞。唉，当初这荔枝使的差事，便是他们几个互相推诿，才落到咱们上林署的头上。这帮狗鲨踩着嘴脸，我再庆祝不过了。梁远，那你现在有何打算？荔枝转运这事儿，得有批文我才能推进。今日来呢，想问问彭柴，谁能有说得上话的人，帮我把这个闸子递上去？哎，从咱们上林署把闸子递上去，怕也要碰到灰。哎，曲监事，令兄不是在吏部当值，可否帮忙？首领啊，家兄虽是吏部郎中，递个闸子呢是举手之劳，但实在是不巧，家兄今日啊恰好去洛阳办公差去了，得下月方能回来。梁元，你可能等啊？我等不了。你要是昨日来招茂就好了。哎，对了，我有一亲眷在藏书署，平日里呢也管些货物流转之事，要不我问问他？藏书署流转的都是书册典籍啊。其实我这儿倒是有个关系，我一个多年的同窗，刚刚升任太府司主簿，不行我就跑一趟，看看他能不能给我这个薄面。我去过了，那儿负责接待藩邦来贡，咱这是岭南吏治。哎，咱们上林署啊，就是个清水衙门，说不好听的，也就是个养花栽树的。要说位高权重啊，咱们在乐游院倒也见过不少。交情，相交才有情啊。咱们想上前说句话都难，更谈何攀关系了。说到这个，我倒想起一个人，咱们上林署还真有一个攀过关系的人。谁？你呀？你忘了？右相命人为圣人喜欢的那株牡丹搭雨棚，结果砸断了侧枝，是你救了那株牡丹，替右相解了围，那是头功啊。如今那株牡丹长势渐喜，右相见之欣慰，还曾提及过你。他定是记得你当日的救治之举。我哪能见着右相？哎，我记得你这个吏治使的敕牒，便是右相签下的。你若向他禀报，不算僭越呀。况且这转运之事已然有了眉目，他定会很惊喜啊，不会责备你啊。立春之后，右相隔日便去乐游院赏花，次次必唤当值之人汇报那只牡丹的近况。这或许是个机会。那右相何时再去乐游院呢？巡礼就在今日啊。
啊，廖元，拿去试试。别误了，主持人，快点去吧。怎么了？李监事，你回来了！这牡丹生虫了，生虫了！李监事，你快救救我们吧！监事，救救我们吧！起来起来，怎么这？宋监事没跟你说吗？哎呀，今天本来是他当值，可是他看了这生虫的牡丹，怕右相怪罪，吓得魂飞魄散。这谁成想他竟然叫您来收拾这残局！哎呀，这帮狗奴啊！我以为再恶毒的人应该有点良心，没想到这么歹毒呢。李监事，救救我们吧！那个右相他今日来是吧？照例晌午之后，右相就会来。他要来了，我们可就完了。李监事，救救我们！快起来，快起来！救救我们吧！起来，来看看！哎，来，快！今日我们为何要来乐游院？你没听说，圣人无意间提起，花期要到了，想必是动了要来游玩的心思。右相频繁出入乐游院，就是替圣人看着这园子。如今正是时候，右相适时向圣人提起，定会说到圣人的心坎里。那我们直接将这个消息告与右相不就行了？右相今日跪体抱恙，我们既然想讨右相的人情，就要把事情做全。我们先来此理，看看是否有差池，再将这消息一并告诉右相，那他老人家岂不是更舒心？如此一来，我们既讨了右相的人情，右相又讨了圣人的欢心。圣人开心了，咱们也都开心。于常是情思缜密，宫中无人能及。右相跪体抱恙，众人皆是殷勤。单太医署就来了7、8个博士，端水的、喂药的，那进献补品的更是不计其数，踏破了门庭啊！但是，真正能把人情送到右相心坎里的不多。谢常侍点拨，小的受教。怎么了，上师？什么味道呀？什么都没着了。何人在这纵火？哎呀，回于常侍，不是纵火，是驱虫。驱什么虫？这牡丹生虫了。这牡丹生虫，你们平日里怎么看护的？
什么味道？硫磺，虫害严重，虫害严重，得以草木灰敷于土上，杀灭土中的虫卵，再以硫磺、艾草反复熏之，方能除根。乐柳园那皇家园林，被你搞得乌烟瘴气。好在今天又想跪地抱养来不了，不然来了，被你这么一训，你还想活吗？又像今日不来了。于长史，他就是那个李知识。好像见过你。在下上林署李善德，见过于常侍。之前我向于常侍讨教过荔枝仙的转运方法。这人死了，这差事自然就结了。人之常情，无非如此。你果然没死，莫非你办的差事有眉目了？转运已经不成问题了，就是各衙署不收我的札子。可能真得像您上回说的，只有我死了，这差事才了了。照你这么说，这鲜荔枝定是运不到圣人面前了。不是，本来这个荔枝它是能运来的，但是我这个差事得进了各衙署的转运流程才行。哎呀，那你是不知，这流程起码要一个月。一个月不行啊，那贵人的寿宴6月初1，一个月来不及啊。你可知圣人他老人家为何要跳出关序，额外设出使之差遣？就是想一句话发下去，立即有人痛痛快快的办妥。结果如今，你还是这般遭遇。圣人之意，请勿甚照办。罢了，我这个公师副使的职责，就是那顶采买。这高州的新鲜荔枝，既然是圣人想要的，我帮你想办法，帮你省去这些冗杂的流程。于常侍，您要帮忙呀！如果我能替圣人分忧，此事我定会勾捆到底。不过我听说，这荔枝3日之外，色香味俱败坏，这新鲜荔枝真的能运过来吗？你看，这是我写的荔枝转运之法，具体都在这儿。你这法子为时精妙。不过我着急回宫，可否容我带回去仔细揣摩一下？若有不明之处，我明日再来请教。明日何时？明日4正时分，还在此处相见。于常侍，哎呀，梁元兄，你为何不先问问我呀？这各衙署都不收我的札子，只有他肯帮我呀。这于常侍乃是内廷新崛起的一位刁当，为人狡诈阴险，最善贪功，人都唤他上有鳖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他为人如鳖，一口咬住的东西绝不松嘴。怎么叫上有？宦官嘛。你跟他交集，好歹留上一手啊！这如今可好，他拿了荔枝转运法，为何不照葫芦画瓢，自去岭南取了新鲜荔枝回来？
这份功劳便由宫氏副使独得，跟你半点关系都没有了。不能，他说，他把那个札子带回去研究一下，明日我俩还约了在乐游院见面呢。这话你也敢信？他明日必不赴约。不能，不能。那各衙署我都去了，那他们可以给我证明啊，这个荔枝转运之法确实是我研究出来的呀。梁元兄，论算学，你是国手，可这为官之道，你比之蒙童都不如啊！那些衙署都不接你的札子，为何替你作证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何况还要得罪那邵有憋？谁会做这费力不讨好的事儿？怎么你去了一趟岭南回来，遭了那么多算计，这还不见长进啊？我平日我脑子全在研究荔枝转运之法，我哪有精力去研究这些弯弯绕绕的呀？你若是呈上转运法之时，附上一份谢表，说明此事由岭南经略使着力推动，杜之同仁大力支持，太傅司、四农司圣师局助力良多。你看那玉成师还敢不敢抢你的？梁元兄，这做官之道其实就是3句话：和光同尘，雨露均沾，花花轿子众人齐抬。一个人吃独食是吃不长久的。我爬了数月，刚要翻越峻岭，这脚下一滑，又掉井口里去了。是吗？可惜我就是个笔部的小官，性格有刚烈，平时只喜欢与你和紫美走动，如今只能将眼下的形势看得清楚，却不能帮你解围，也不知该如何破这个局。要不，还是把闺女安顿好，我去给一个信任的人吧。什么过继？怎么又过继？过继给谁？你替我养过继，我不过继，不能，那别不能，吃饭，这不能。于常侍，您昨日与那荔枝使相约4阵时分在乐游院见面，现在已经过了时辰。某就没打算去。莫不是您打算亲自操办荔枝转运一事？能写出这样的札子，的确是个人才。这转运之法非常复杂，需要缜密的心思算计，才能不出纰漏。看得出来，这是他在岭南多次实践、反复推演出来的。看来这事儿非他莫可。敢以教我，那常侍为何还不见他？哎，这越着急的事儿，越要慢慢的去办。哎，李监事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都在此等个人。今日下午闭园撒药，不会有人来了。就是啊。便如那池中之鱼，已经饿了几天，让它患得患失，失了分寸，快饿死的时候，你再喂点吃，它便会
对你感激不尽，视你为恩主。这个荔枝使啊，咱们也饿了几天。放心，饿不死。反正渣子在我手里，这鱼我是吃定了。文总，给我撒开！二位，找属令评评理。属令在此。你看，属令，你看，属令，你看，放肆！住手！住手！你是新来的，明学科二李，明算科李善德。你等不在乐游院当值，回上林署做什么？他下毒！这就胡说！谁下毒？你下毒！你下毒！属令，今日我俩去乐游院放鱼，刚把那个盆从车上放下来，我这一回头，看到那个水面上飘的全是散碎的叶片，那是香椿芽。这个东西与人无害，对鱼是致命的。那个鲤鱼，它跟其他的鱼不一样。这个鲤鱼，它看到水面上有什么东西，它就跳来咬一口。坊间大家不了解，所以才会有鲤鱼跳龙门这一说啊。行，属令，您可在为某做主啊，属令，也为某做主。一定是你想毒死这些鲤鱼，然后让上林署花钱再采办新鲤鱼，然后你从中收取好处，请属令明鉴。血口喷人。好，若是属实，严办；若是你冤枉了宋监事，罚俸1个月。1个月？1个月是？二位何必为了条鲤鱼伤了和气呢？咱这兄弟是刚到咱们上林署来，还不懂规矩，年轻气盛嘛，可以理解。二位各让一步了嘛。也罢。来娃，你也消消气啊！某今日不该动手打你啊！来，这2条松香炉，就是某的赔罪。来吧。这松香炉是华亭县特产，市面没有专供东宫的。这是咱们上林署冰库里的吧？据说上林署的冰库里都是各府提供的瓜果，都很珍贵，以下位卑不敢食用。这事儿请属令明察。我若是诬陷了他，我愿罚1个月俸禄。属令，若查出是某所为，某也认罚。属令，你不能喝酒。你刚才吃了金桃，金桃性温，两者掺在一起，燥。刘属令，刘属令，属令大人，属令大人，方才我们拎着那条鱼出去，发现这鱼是活的，没死，绝不可能，千真万确呀！你看。哎呀，梁元，兴许真的是你看错了啊，莫不怪你啊。不过，刘属令定下的那1个月的俸禄，你恐怕是逃不掉的。不是那条鱼啊，就是那条鱼。
给你和秀买了点糊饼。我没想到你在家。批文办得不顺利。劳心者治人，劳力者治人。现在我明白这个劳心者的劳心到底劳在哪儿了。官场啊，像大海一样，我这种水性不好的，不是被淹死，最后就是被鱼给咬死。早知道这样，就该中饱私囊，运什么力志？你没有这样做，是因为你与别的官吏不同，你有良心。我有良心，我有良心有什么用？我揣着良心办事儿，换来什么呢？四处碰壁。我就应该像那些官场上的官吏一样，我就没有良心，我就拼命的捞油水，我捞钱，我起码能照顾好我闺女啊。你别说这些丧气话了，那岭南还有那么多人关心你，你总要对得起他们。谁对得起我？你说运力志这事儿，本来就比登天还难。那为什么你们一个一个对我百般阻挠？何有光必须对我痛下铡手。好，到了长安，铡子递不上去，转运之法，被人骗走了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人这心都他妈比狼还凶？是我要吃荔枝吗？是我要吃吗？那是圣人要吃，是右相你妹呀！是你妹要吃。我努力到现在，成了这个场面，为什么？你也不用劝我，我都明白。那你不运荔枝了？运，找谁不帮我？运什么？哪有办法？山穷水尽，走投无路，不去了。这几个月，这胸口吧，就像有个大石头一直压着我，喘不上气儿。我也就是趁着闺女不在发泄，见笑了。嗨，我怎么会笑你呢？当我丢了行首的身份，身边的人全都倒戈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拿什么跟何有光抗衡，该怎么给我阿爷报仇。但是看到你一个死差被你办出了活路，我是因为你才没有放弃。前几日我见了卢思成，他虽未明说，但是我知道，就算来了长安，在拿到证据之前，我就是个没用的人。但是我不会放弃，我要重回岭南，亲手拿到证据。我请你也不要放弃。所谓何事？我思虑再三，决定重回岭南，助银青拿到证据。岭南可是何有光的地界，如去了，那岂不是直接入了虎口？
我还得护住周全。我已想到一个万全之策，若是以经营荔枝转运为名，重回岭南，我便成了帮圣人办事的人，何有光不敢杀我。如是要参与那荔枝使转运之事，此前因为我父亲的事情跟何有光反目，故而想借此换一个免死的身份。可是那荔枝使现在被各衙署推挡，始终拿不到批文，此计尚不可行。所以我想恳请卢司成帮他解围。右相要大办贵妃的诞辰之宴，还不知道闻所未闻。他准备了一堆海外奇珍，打算在诞辰之宴上一鸣惊人。而这岭南的荔枝又恰巧是奇货可居，皆由他一手督办。吾若是帮了这荔枝使，他若真的将这荔枝运进了长安，那吾等不是帮了右相，出尽了风头。荔枝运来了，对右相而言无非是锦上添花，可若是运不来，那荔枝使就死了。那荔枝使本是上林署的一个小官，为人忠厚老实，是因为被人算计，才接了这个掉脑袋的差事。他在岭南越余从未中饱私囊，只是一心一意的转运荔枝，无非是想求条活路，过回自己的小日子。我们想扳倒右相，不就是希望天下再无他这样无辜受过之人？若是我们袖手旁观，无动于衷地看着他去死，那我们和那些草菅人命的权贵有什么区别？如此返回岭南，孤有几成胜算？我想到一个人，他手中定有何有光贪腐的证据，此人空浪先生不方便行事，但我却有十足把握另起倒戈。哎呀，近日我去空浪书局买消息，碰到了马归云啊。他也去买消息啊？没那么简单，他手里拿了一把粉色的团扇，一看就是送给姑娘的续情者。可那空浪书局，哎，没有那从不露面的空浪先生，是女眷。所以那马归云是想追求那空浪先生了。哎，男欢女爱之事，夫君为何如此焦躁？难不成你是吃醋了？夫人别乱说，你就看到男欢女爱，你就不曾想他俩要是有这层关系，那过去某买的消息，他不仅尽数截止，空浪先生回我的消息，也未必全是真的。这事深了，深不可测。哎，无谓呀，他就不是右相派来的使者马桂云。平安，平安，很顺利就到岭南了。哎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怎么那么巧？见了马桂云的潘宝就死在长安。26日前，潘宝死了，我怎么一点消息都没有？右相新派来的使者，话没说完就咽了气。我不是不回去，我真的回不去。哼，现在能证明他身份的，没有那空浪先生。可他为何要冒充马归云呢？为了骗钱？哎呀，为了钱就不算大事了。我是怀疑他不是右相的人，而是左相的人。如今朝堂之上，能与右相分庭抗礼，没有左相。天哪，夫君聪明过人，竟然长安的事都被你看得如此透彻。可左相
又为何派他来岭南？怕是为了搬到老东西，由此牵连，又想到的。这等大事，夫君还不速速向那老东西禀告？我不能插手，不然就上了老东西的贼船。我原先不知道，还有我是被他所杀，连畜生如此的兄弟都能下此狠手，又何况是我？可城门失火，两界池鱼，夫君是刺史府长书记，若清算起来，必然脱不了干系。这可如何是好？夫人不急，我之前让你练的那证据可都糟了。放心吧，都藏好了，保着呢。那就好。关键时候能保你我性命。如果说我没猜错八鬼云的身份，那么大厦将倾。何有光，我这些年为你效益干事，打理刺史府内外事，他却与是家奴一般对我针对折辱。如今我可要明哲保身了。阿弥，我唐突了，我跟赵新民周旋了一番，应该可以搪塞过去。你已暴露无遗。那赵新民曾在岭南售卖海帆绸，混迹于三教九流之间，他都如鱼得水，最善揣摩人心。这些年，他能在何有光身边做到长书的位置，更说明他心机在人之上。只是他不信你，你回长安便是。如今他不信我，那么今日他想打听阿米塔的下落，便是我如何回这个消息，他都不会信的。是我草率了，那我应该怎么弥补？罢了，赵新民那边我自会处理。停一下。阿土临死前说他手中握有何有光购买火油的证据，眼下我们若是能早日拿到证据，便也不用再理会这些琐事。可曾查到证据下落？骆驼，我们走。某排查过一遍，阿土应该是把证据交给了他青梅竹马的恋人阿柴。阿柴，那也是动人。长高你家先生，这件事儿我亲自去查。谁在念叨我？高，去给姐姐们倒水喝。好嘞。好吧，既然你态度诚恳，我就帮你打听一下。哎，李善德回长安之后，怎么一点音信都没有？他还运不运荔枝了？肯定运呐，他在长安肯定周旋于转运的事儿。你放心，他时刻都惦记着荔枝园，也惦记着阿童姑娘你。哼，我就说我刚才怎么打了个喷嚏呢？原来是李善德想我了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哦，10文一块。这么贵，这才能买几个糊饼啊都。足下，要不就去买糊饼。我这果子坊既能开在平康坊，自是有2把刷子。您挑这个酥香饼，在长安是独一份儿，只有我这店里有，外皮酥软，内里肉馅，甜咸适口。糊饼就沙香，也能吃出这味儿来。足下要是这么说，就再选选别的。这个呢？这比那酥香饼还贵呢。啊，这长得丑，这送人不行。这个呢？这是
玉露团。哎呦，玉露团，这名字好，这肯定很贵吧？哦，还真是现有这几种点心里最便宜的。啊，这几文？5文。那我就喜欢这个呀。我要是买5个的话，碎了的能送我吗？碎了，怎么送人呢？哎，我还留着自己尝尝。啊，行吧。许监事，毕知使又来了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我是路过平康坊的果子店，玉露团啊，这个新做的，我这带来给乐平兄尝尝。你这是做甚呢？哎，拿走拿走，尝尝。哎呀，不是，你这玉露团我是无福消受。你那炸子我是真递不上去。上回呢，我着急，拂袖而去，是弄得不欢而散。莫怪，啊，我这没站到你的角度看这件事儿，啊，莫怪。我今天来不是递闸子的，就是赔个不是。廖元兄啊，你这性子就别学人做着阿谀讨好之事了啊！一场误会而已，你我同窗3年，我怎会因此责怪于你呢？要怪就怪你那差事，谁摊上都不会好过。也怪我失了本心，为官多年，却变得如此狡猾，实在是惭愧。你我都有难处，也望两元兄见谅。哎，人之常情，人之常情。是，你要为我徇私开了这口子，那其他同窗旧友都来找你办事儿，你也不好办。我这回来不徇私，不徇私，我是想打听个事儿。梁元兄但说无妨。我听闻于常氏就领了贵妃寿宴采买的差事，他最近来左藏书了吗？这，你可听差了呀。这于常氏虽说领了采买一事，但是这入库存储着边边角角的小事，他也不必事必躬亲，必然是下人来办。两元兄，为何打探起于常氏了？啊，就是他不是一直这个擅长转运采买，他有经验，我想取经嘛。那你知道在哪儿能寻到他吗？这采买种类繁杂，他必定是四处奔波，并无定所。想见他一面呀，怕是难呀。这样，我若是见到他，必定告知于你；若机会合适，必定为你引荐，如何？那就谢谢了，谢谢廖元兄，此番莫要再误会我了啊！那我就不叨扰了。我这玉露团你就拿回去吧。你留着吃，你留着吃。以后莫要与我这么客气，反倒显得同窗3年身份了。拿走，拿走。那听你的。这样，我拿一个啊，我给闺女尝尝。哎，这你留着吃啊，你留着吃。于常氏近日为采买之事鞠躬尽瘁，事必躬亲，实在是辛苦了。
贵妃诞辰宴乃是圣人交代下来的差事，蒙右相信任，交由我来办。我若不是亲自看着，哪儿放得下心呢？是，于常侍尽职尽责，实乃吾辈之楷模。对了，方才来了一吏之使，想刺探您的行踪，我不知各种原因，便将他打发走了。徐监事，左藏署近些日子贡品货物进出频繁，您是很久没有休务了吧？我今日设宴，邀请了兵部、驾部郎中和户部都知司分判主事共饮。你要不要一起呀？多谢于常侍抬举，我定赴宴。于常侍，这是我特地从平冈坊买回来的玉乳团，你试试。可有进展？卢思成给我送来一个消息，他说荔枝转运是右相督办，左相跟监安司不便插手，但他查到一个可以见右相的通路。什么17娘所说的背后恩客，便是右相。17娘认识右相，那知道他们关系熟吗？但17娘只是坊间的放贷之人，怕是跟右相搭不上直接的交情。但他至少可以把话递进去。荔枝之事是右相督办，又是为了和贵妃诞辰，现在你办出眉目了，右相没有理由不见你。可是有鬼难缠呐。17娘一直逼着我还钱，我这主动找过去，那就说明我这批文下不来了。主要是我怕他对我孩子下手。海盗间流传一句话，说是在利益面前，你的敌人能变成你最后的朋友。他若真想收回你的钱，自然会考虑帮你这个忙。求他确实是下策，但你现在也没有别的办法了。转关多日，还是得虎口拔牙呀。今日邀请诸位来，一是想介绍大家相互认识，今后在朝堂上也好有个照应；二是想麻烦诸位一件小事。但说无妨。我想说的是那荔枝使的事。于常侍请放心，此人虽曾与我是同窗，但是呢，我们毫无半点交情。他来我这递了札子，我便直接和他翻了脸。
这李知史也来我杜之司了，被我3两句话便打发去正事堂找诸位相公去了。哪里用得着如此费力啊？那李知史，都没有进我们兵部的大门。这李知史办的可是圣人的差事。我想跟诸位说，你们不应该互相推诿，这批文更应该速速给他办下。正好，他写的札子，今日我带来了。于常侍，不是老朽不想办，实在是这杜之司关乎国库钱粮，是在小心再小心呐。于常侍，他好歹与我是同窗，我可未曾骗他。这荔枝进了长安之后无需入库，他所需要的存储所需都在路上，与我们左藏署毫无干系啊。于常侍，转运之事，你也是行家。自岭南至长安，路上的糜费先不说，就单说这荔枝，再新鲜的荔枝，经过了10余日奔波，早就流脂腐化，臭不可闻了。谁敢相信他能运得来呀？我信啊。细细想来，这荔枝虽然无需入库，但却也是各方所献，确实当属左藏署所辖。于常侍，荔枝使看所需钱粮耗费尽皆明悉，这所需款项理当现行拨付啊！这个忙咱们该帮啊！该帮。我原以为今日相邀是为了结交朋友，没想到这是一场鸿门宴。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告辞。你何以至此啊？马郎中，白望人周三郎拜见主人。长安白望人愿为主人效犬马之劳，为您马首是瞻。咱们这么大众的走私买卖，如果没有于常侍一直在旁边帮忙遮掩，你我早就去刑部吃牢饭啦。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。
常侍，转运荔枝之事，是我家属正辖，分内之事嘛，不敢辞啊，不敢辞啊。来。常侍，于常侍，批文要办下来也不是什么难事儿。就是需要17娘的帮助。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要按流程办吧，这个时间跟过程都冗长。这你等不起，我也等不起。那如果要有个德高望重的这个人呢，帮我跳出这些流程的话，帮我跳出这些流程，就是我欢喜，你也欢喜嘛。别跟我在这兜圈子，直说吧，要我如何帮你？我听闻17娘背后的恩客，有督办荔枝转运一事的右相。我要是能见到他，那你我的困境不就迎刃而解了吗？李善德，你发什么疯啊？你想见右相，我都见不到，谁给你的脸面？您就帮我传句话就行。我非常笃定，右相他是想把荔枝运到圣人面前的，他会见我。你可知在这平康坊，每日想见右相之人多如牛毛。坊里的几间房都是专门存放礼物的，可即便如此，也没有几个人能够如愿。你以为你在这信口雌黄几句，我便帮得了你？我知道，我这贸然开口很旁。你看啊，你我们二人是因为一个借贷连在一起的。现在我生死攸关，你说我要死了，你这个营生，他是不是就……你还真是个算客出身啊！欠钱不还，还巧舌如簧，把差事算在我头上了。我17娘在这平康坊长大，何人何事没见过，吃得了你这般威胁？如今我算是看明白了，你这批文是办不下来了，那便赶紧回去筹钱吧。若是再还不上钱，就别怪我对你下狠心了。17娘，我放弃他了，这是我的全部身家了，也是我女儿未来的安身立命之处。我明知道，如果我能见到右相，我就有活路，但是苦于无门呢。如果您能帮我的话，我愿意把这个放弃抵押于此。哎呀，就见不得这可怜人。那我便帮你递个话吧。趟了这趟浑水，咱怕是都要丢了官呢。若是不应，即刻便会丢官。可我依旧不解啊。这于常是为何要办此事？
难不成这荔枝还真能运到长安？哈哈哈！若是无虞，爹怎会动？上边有爹，怕是又要吃大鱼了。既然如此，明日各自在府衙候着吧。来望人逢时新娘，拜见主人。